哎，大家好，是林妹。今天我们出来办点事儿啊。中途路过了这个大街场镇农贸市场，叮叮叮，今天正好赶上有大集啊。这有家早点不错啊，在这吃个早点啊，走。没有一块钱一个的了，两块钱一个。还买了两根油条，1.5元两根。您经常在这吃是吧？你好，是老豆一个。啊，这大家您好，五根果子呢？不是俩人呢？俩人五根。身体好。您今年多大岁数了？82。身体好，身体真好。我一个85。85，老爷子不香，身体多好啊！我是买了一碗板面，6块钱一碗。你们刚20多。我们30多。没有30多了。30多啊！你们俩人都光着。什么时候有啊？就那个3580。3580啊，这早点是每天都有。对，这早点是。现在带头一个这样。你们不少来哈。我很少来，嗯，有点粗。恭喜！你们是全都吃完了？对对对。瞧你这坐半天了。那辣子看着也不错。啊？是。1.5元。看看这辣子，看着也不错，看挺大的，是吧？来点辣子，不知道辣不辣，少放点。这面筋是啥？嗯，对，放这个口中。辣，你得吃辣的。嗯，对。年轻人吃的，您这理解坐那儿吗？有的年轻人他不吃，有点儿染上。对对对。都不辣。对。这辣子也都入味儿了啊。多辣呀！这辣子不辣，一点都不辣，特别香。是吧？给你来。您坐，您。还能看见牛肉丁，炒菜。市里的面友平时都是搁剩菜比较多啊，这个是搁的洋白菜，哎，也挺好吃。这价格是真便宜，6块钱一碗，面也挺新的，6块一碗。嗯，挺便宜的。咱那儿的，咱那我们那儿，我们那儿是不是得一碗得10块？我这来我这来这碗6块。这个价格就不用说了，相当便宜啊，面也比较劲道，跟市里的做法还不是完全一样，但是挺好吃的啊。每个地方都有每个地方的这个不同的做法，不同的味道，看大家都听我说了。今天视频就到这啊，希望大家看我视频每天都开心啊，拜拜。